哥大哥欢迎你，感谢你来我这里，给大哥点点关注。感谢所有深爱我的朋友，哦，感谢你们默默相守，我最辣辣的爱你，我爱你胜过心和我自己。大家好，以下是网络天空，很高兴为大家介绍我们的纽曼 S9 手持式的这个声卡携带型的哈。那我们看看这边有个开关啊，开关这边要把它打开，它的开关在右下角这边啊，打开之后它会亮灯啊。那亮灯之后呢，大家可以看一下啊，这边这个电源现在没有在闪，是恒亮，恒亮表示电源是够的。如果这个电源两个字在闪烁，那表示电不够了，电不够我们就要充电啊。充电的时候呢，就用它里面的充电线啊，按插在这里帮它充电。充电的时候用红灯，充完红灯就会不见了啊，所以大家要开机的时候就可以检查看看电还够不够。那这边呢，我们看到这边有一个这个话筒的这个插孔，我们就可以插话筒。这5伏的电容麦啊，要插这里，可以插。然后另外一端呢，我们就插我们的这个5伏的电容麦啊，5伏电容麦，或者也可以接动圈麦。动圈麦也可以都可以。然后呢，这边还可以接无线麦克风的接收器无线麦克风的接收器在这里也可以接上去这样无线麦克风接收器接在这里，它就可以用无线麦克风了。好，那除了这个之外呢，我们再看这边有一个孔，这个孔叫耳麦。耳麦让我们接耳麦的，这是耳机让我们接耳机的这两个都可以接耳机。那这个是带麦克风的。那这边有个伴奏大家看一下这个伴奏伴奏的话，我们就可以接伴奏的这个来源伴奏来源的话，我们就可以，比如说你今天是电脑的电脑要接进来，那怎么接呢？这里接电脑的耳机孔，这里就接在这里这样就完成了衔接。这里就接电脑耳机孔就好，平板耳机孔就好了也可以接电视机的耳机孔，如果是任何声音的耳机孔都从这边进来。然后这边呢，这边最右边是直播孔，那直播孔就是让你接直播手机的，你的手机要到抖音去开播，要平民 party， 要在这个欢歌唱歌也是接这里直播。那除了接这里，也可以接什么？后面有个 OTG 孔就 OTG 孔跟直播孔都是让你接，这两个地方都是让你接直播手机的，你可以选一个就可以了选一个。如果你想要用这个的话，它里面有一条线是这个 3.5 对 3.5 的三环4节的这个线接在这个直播孔。然后这一个3环4节，另外一个呢就接你的直播手机的耳机孔。那如果你的手机没有耳机孔，要去买 Type C 的Type C 的转这个耳机的线，然后把它接上去，这样就跟直播手机或者把这个我们的这个唱歌的手机呢接在一块你的手机如果要唱欢歌全民 party 也是这样接那如果你要抖音FB 开播也是这样接这是其中一个接法。那你这个地方如果不是要Lightning， 就接 Lightning 转换头就好了这是直播手机的接法。那如果你不想用这种方法，还可以用 OTG 线。OTG 线就是大概是像这样子这样子三个头的如果今天这样的话，这边有两个线的，一般都接在这里 OTG OTG 孔。然后呢，这个地方呢，让你接手机
这样直播手机就接好了。然后呢，如果是 Lightning iOS 4以下的，我们就用转接头就接上去也可以。然后呢，这个地方呢就帮你做 PD 快充这个是有快充的。那快充的话，你把快充头接上去然后你看这边亮红灯了，表示在充电当中。然后你手机接上去手机在充电当中大家看一下，手机在充电当中边直播可以边充电。那充电的时候呢，要跟大家叮咛一下，如果你的这个豆腐头不要用豆腐头会有杂音的话麻烦使用行动电源来帮手机声卡伴奏的这个设备呢做充电的动作如果有杂音的话，要改用这个方式。然后手机在开播之前 APP 要滑掉，手机要重新开机，这样直播才容易连得上线你如果说直播失败，常常会观众听不到伴奏，只有你自己听得到，那大部分都是你手机没有重开机或者 OTG 线没接好，或者是故障了那我们这个 OTG 线已经接好了OTG 线已经跟这个手机接好之后呢，如果手机它是不是苹果，它是 Realme 或者是 OPPO 的某些型号，它的 OTG 选项要事先在接线之前，事先就要在设定里面把它打开这样直播的时候呢，才不会说直播没有连上所以说有些设备是需要在这个手机的设定选项里面把这个 OTG 的功能打开的。另外呢，我们这个音效卡可以充电，那充电的时候呢，大家不要用快充头来帮它充电这个充电孔不支援快充，它只支援像这种5伏 1A 或 2A 的这个充电器你不要拿快充头来帮它充如果你拿这种快充线直接充它这样这是快充直接充这里，这样会把音效卡充坏掉就失去了保固跟大家说明一下，不要这样充，不要用快充，都要考虑到。然后呢，这边有蓝牙开关，蓝牙打开关在这边打开之后蓝牙会闪，然后你就搜寻，如果抓不到的话重新开机，手机重新开机，然后呢重新搜寻 S9， 搜寻到蓝牙就不会闪，就会很亮可以关掉这是开关但是这边是充电头那这个 OTG 线呢，OTG 孔呢还有一个功能，就是我们如果想要把这个手持的声卡当做电脑外接的 USB 声卡，可不可以呢？可以的，用充电线充电线本来是充这里，现在把它挪到这边来，这边呢接桌机后面的 USB 孔或者笔电的 USB 孔，插上去之后呢，电脑应该是会自动抓到它的型号 S9， 如果没有的话，你在 Windows 右下角有一个喇叭的符号，小喇叭的符号，点进去有这个音量设置音效设定有输入跟输出，你输入输出你就要选这个 S9 这样子才能够让电脑呢放弃原来电脑旧的音效卡，改用这个新的音效卡，外接音效卡当做你的音效卡。那你还用 OBS 啦或其他的播放软体的话，播放软体 OBS 也要设定一次，再设定一次输入输出都是这个 S9 这是指你把这个当做那个电脑外接音效卡的时候，接电脑的时候，然后你接电脑的时候呢，就有可能要开内放那我们现在看它的按键它按键这边的模式的话，就是右上角这边就有这个专业原音、喊麦、KTV 原声的这个按键，就是由这里来控制这里就控制这里那这边呢，我们比如说我们按到原声，就是没有回音嘛没有回音的时候，我们要调整这个音量
耳机音量、回音大小、麦克风音量，由这边哦，这边有一个侧边有三个黑色按键的，中间有个音量模式哦，大家看音量模式按下去，它现在是在这个麦克风在闪，麦克风在闪，你就可以按大小声。一般我们开黄色就好了哦，开黄色一个就好了，不用开太大。再按一下，它变成回音，混响就是回音。你可以调大小，一般我们调到黄色，也是调到黄色。再按下去，耳机的音量哦，你也可以调，一般也是按到黄色1-2格就可以了。耳机也不用听太大声了哈。麦克风也是一样哦，你听到的麦克风声音通常是，比如说你今天听到是黄色2格，其实观众可能已经听到红色1格了哦，所以你听到的麦克风音量呢，通常不要太大声。然后这3个就是可以这样切换哦。然后呢，我们再按这个我们说变声的话，就按变声这个按钮，它就有变男生、变女生、娃娃音、老人声，就从这边按。那你按完之后呢，它会切换。切换之后，你如果要跳出来，你这样一直按它不会跳出来，要怎么办？按这个模式，它就会跳出来了哈，不要再变声了。那电音也是一样，按下去有电音，有 A 大调、B 大调了。那你现在不想要电音了，一直按也是按不出来，按一个模式，它就跳出来了。然后这边有闪避，闪避的话，短按的话它就开始闪避。闪避的意思就是说，你一讲话，伴奏就变小声啊，伴奏可以从蓝牙，也可以从实体的这个 3.5 进来哦，从电脑那边进来。那你不想要闪避，你再按一下哦，你一讲话，伴奏就变小声，那就是闪避哦。那如果长按呢？长按的话就是内放哦，内放就是你这边这边的这个去接这个 Type C 这边去接电脑 USB 的时候，电脑如果有放音乐，希望对方电脑上直播的对方或电脑本身要录音，要录了下来这个伴奏，那就要开内放。你如果不开内放，对方或者是录音的时候就录不到电脑 YouTube 的音乐这内放。所以你如果手机直播内放开不开都没有关系，所以这里没有内放的按键，你要按闪避，长按那也可以一起写啊。你短按闪避关掉，长按现在内放关了，闪避关闭那这边还有一个降噪跟消原唱，它是在侧边这个按键这个侧边按键就是控制这边，你按一下它降噪，再按一下降噪就关闭降噪就是降低四周围的噪音了那消原音的话就长按一样这个按键长按它就消原唱，然后再长按就消原唱关闭那也可以2个一起2个一起。那消原唱的话不一定会成功有时候会失败可能只有60-70%的这个成功率或者说要充电呢，就麻烦要记得用行动电源，比较不会有杂音的问题。好，以上就是我们简单的介绍，谢谢各位。